班长你好，我是在中国杭州的台湾水表哥，现在在5G 智慧厕所，一起邀请你共襄盛举。老公跟那个阿管子同一架飞机哦，他很荣幸哈。所以我老公为什么这次来我直播间人气这么旺，应该是带了别人的运气，别人的运气传给他了。啊，对，管先生他到深圳了，他那一天呢跟我搭同一班飞机到深圳的。同一班都是深圳的。啊，我也没想到说我会跟他搭同一班飞机啊，在机上呢有跟他打招呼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九酱。还记得之前我跟大家介绍过一位在杭州生活的台湾人王富贵吗？我是在中国大陆生活的台湾人，我发现这边的厕所真是太牛逼了。他呢是一位钟情于拍各种厕所，甚至喝遍杭州各个区自来水的厕所达人。最近呢，王富贵又开新副本了，他邀请肉呆一起喝深圳的自来水。常规。班长你好，我是在中国杭州的台湾水表哥，现在在5G 智慧厕所，一起邀请你共襄盛举。这个还可以自动开门，里面还有件沙发。关门，这个玻璃也会变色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但是它已经变好色了。我们先来看看它水干不干净啊，先放个10秒。供台上法长大成快这个水清澈如白，它这个水龙头还要检查过滤器啊。王富贵的账号名从王富贵的退休生活改成了台湾王富贵水表哥，取名啊是诚意满满。这次也贯彻他之前一贯的画风，精心挑选了一家杭州5G 智慧型厕所，而这个厕所也是亮点不断。富贵更是如数家珍，有沙发、感应门，还有变色玻璃呢，水龙头还有过滤器。富贵的这个吹捧水平是要把厕所变成米其林餐厅吗？富贵啊，既然这么爱厕所，不如别叫水表哥了，干脆改名叫厕所哥，不是更贴切吗？最后富贵的神来一句，这个水是清澈如白。这个水清澈如白。听到这儿就知道了，来都来了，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喝。这是加了茶叶和枣子的超级杯，再加上你熟悉的常规。来因为我怕你微信和支付宝分不清，所以我要跟你解释的特别清楚啊。那接下来为了不浪费水资源，我们只喝一半，好吧？这杯干了，下一杯馆长。你陪我喝这一杯。直接喝。深圳的自来水，2025年预计全程可以用，好吧？这杯深圳留给你，或者你要这一杯也行。那我们马上已经到了终结期。用先喝带动后喝，肉呆应该也看傻眼了。还有这样的爱国，在爱国这条路上，肉呆做的可远远不及富贵啊！富贵的细节控更令人感动，脸盆、茶杯、狗盆一应俱全。就凭这份用心程度，富贵比肉呆对祖国的爱那是要深沉得多啊！而且还贴心的为肉呆准备了一杯他最喜欢的当归茶。杨枝味道仔细东来，明码标价的那些物非黑即白。若上颁奖台，切莫张灯结彩。八仙桌的收尾少不了。为了说不要浪费水资源，喝一下，一定要红。东南东北西北西南，五高红火火，长长红火。四海为家，家兴旺。我先干了。可乐千事吉祥，万事如意，顺风顺水，天道酬勤，鹏程万里。你不给你表示了吗？啊？别墅里面唱 K， 水池里面饮龙鱼。我送阿寿茶去喷研磨虾饼，直接给我10次刷大展宏图，大师亲手提笔字，大展宏图，搬来放在办公室，哎，大送宏图，关公都点头，有料。鸿运不能总是怎么样，团长，下次该轮到你了。富贵是真的喝公厕的自来水，一镜到底。不过那个杯子也太小了吧，至少也得换个大一点的啤酒杯，视觉上才足够震撼。而且杯子小也就罢了，还没诚意，才喝了半杯，说是珍惜水资源，还不是怕闹肚子吗？至于最后对肉呆的喊话嘛，2025年深圳的自来水可以直接饮用了。王富贵连杭州的公厕自来水都敢喝，那肉呆爱深圳爱到流泪，不也应该主动的喝上一杯深圳的自来水吗？大家就别急着让肉呆领身份证了，先让他接受来自王富贵的自来水挑战吧。
富贵在爱国赛道上虽然跌跌撞撞像个笑话，但是赢就赢在了一个勇字。从喝厕所水这一趴，富贵就已经完胜肉呆了。连富贵都知道，爱国就要先付出，用行动爱国才是真的爱嘛。可是肉呆呢，光顾着赚钱，用嘴空喊着爱国口号，心里盘算的全是斗内，说着让台湾人赶快来中国长长见识。可是他怎么用行动来回应那些爱他的中国粉丝呢？喝上一杯深圳的自来水吗？富贵已经用行动证明，肉呆如果真的爱国，那就应该应了富贵的挑战嘛。好久都没有爱国战斗机小薇的消息了。这几天呢，小薇的跳板老公也回到了贵州。小薇新的生财之道还是要靠着台湾，并不是她靠爱国喊话，也不是为民发声，而是靠她的台湾老公。很称职，看到台湾同胞没有啊？看到没有？台湾同胞被老婆干倒了，老婆厉害。男人要面子嘛，你就给他展现，给他去尽情的去喝，别去阻止，别去讲。回到家里来，大不了睡觉，对没有？对嘛，自己的老公就要自己坑。正常情况下，老公喝醉了，身为妻子，第一反应不应该是让他好好躺下休息一下吗？但是小薇不同，她的第一反应是打开直播，毕竟这样才能满足网友的好奇心嘛。结果呢，自己台湾老公的丑态被全部摊开在镜头前，让全网围观。台湾老公的鼾声当 BGM， 他的醉态呢当噱头，这一波才是真正的展现。在小薇的世界里，什么都可以变现。爱国口号是流量，孩子的眼泪是卖点，现在连老公醉倒了也能成为直播素材。对，有你们这么多支持我们，相信我们两夫妻会越来越好。相信我的3个孩子，因为有你们的支持，我的3个孩子一定会得到妈妈给他们足够的母爱。当然没有你们支持，我的孩子就得不到妈妈的母爱。因为有你们的支持，是我孩子们的福气，也是我们两夫妻的福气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就有不断的经济来源，我就可以去厦门，老公礼拜5就带着孩子来厦门跟我相聚，我陪孩子们陪到礼拜天，孩子们又回到台湾去读书，只能用这个办法了，就没有其他更好的办法了。这样跑肯定累了，怎么会不累？而且老公年纪又大了，52岁了，是吧，老公？感谢。我很焦虑，我焦虑就是想要进孩子，但是经济不容许。我现在就是发现我老公坐在直播间就人多，所以我才要叫老公1个月多来贵州来个2、3次，我们把直播间慢慢做起来了。你们买的东西好吃好用，你们会回购，那么我们的经济来源就会不断的来，我们就有这个资本去每个礼拜老公就可以礼拜5带着孩子们来厦门见我。真的吗？这小黄车这样10几样还太少了，哈哈，10几样。好，我会再给你们上，我找回我以前好吃的好用的东西，再把它挂在上面，你们再来拍好不好？哥哥姐姐们，你们一定要去拍这个凤梨酥，真正台湾人做出来的，19.9块，到手10个，而且10个还是独立包装，哥哥姐姐们一定要去拍，看到没有？还得了一个便当盒，可以拿来打饭吃。不拍的话，你们真的就错过这么好的。小薇也终于迎来了回深渊以来的高光时刻。是的，她终于可以实现自己的夙愿了，可以在直播间里带货，喊123上连接了。朋友们看懂了吗？台湾同胞对她来说才是最趁手的变现工具。也是很奇怪，小薇的直播间只要有台湾老公的出镜，直播间的人气是立刻飙升，粉丝们也愿意掏钱支持。于是小薇就立下了伟大的人生计划，要让她的台湾老公每个月多次往返，也就是说2地跑，要陪着小薇直播。等赚到钱以后呢，小薇就能每周末飞去厦门跟她的孩子见面。听起来是不是很感人？不过可别忘了，这里有个隐藏条件，各位粉丝们要多多支持，多买单。因为小薇说了，大家如果不支持
花钱为他自己的过失买单，自己做的孽当然要自己想办法，但是小薇却要粉丝掏腰包帮他来擦屁股。更可笑的是，小薇口口声声的喊祖国要统一，可偏偏什么都要蹭台湾。老公是台湾人，孩子是台湾人，连直播带货的产品也要强调来自台湾。凤梨酥一定要去拍，姐姐们、哥哥们、叔叔阿姨们，我们两夫妻遇到你们是我们两夫妻的福气，然后我跟老公也要把这个福气也要回馈给你们。日美价廉，真正的台湾人做出来的凤梨酥，是台湾的老板把台湾的员工、台湾的技术、台湾的机器搬到福建漳州，在那里开了工厂，所以才你们买得到这个日美价廉的这个价钱，对吧？真正台湾技术做出来的凤梨酥，用19.9块就卖到你们的手上，让你们吃得开心。这个价钱花得值得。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阖家平安。对，豆腐乳在16号链接很好吃。一边靠着台湾元素来变现，一边呢高喊着要消灭掉台湾。所以小薇的带货逻辑到底是什么？在小薇的世界里，家人能变成直播的素材，孩子呢能当成情感勒索的筹码，最后还把台湾作为最值钱的招牌。嘴上要喊着消灭台湾的人，心里却清楚得很，自己的直播间全靠台湾人还有台湾元素在撑着。所以啊，所有的爱国口号都只是变现的手段而已，真正的目的是小薇能不能靠着台湾人，靠着台湾元素，在直播间里赚得盆满钵满。小薇的世界里，母爱不是无价的，母爱是一张张机票钱，母爱是靠直播间里的流量来充值的。小薇在台湾挥舞着国旗大喊武统，曾经控诉台湾政府把她从台湾赶走，曾经把为民发声挂在嘴边，好像下一秒就要干翻整个村委会，最后都转化成谢谢哥哥姐姐们的支持。所以朋友们不要笑，这就是这个时代的奇迹。爱国不是终点，爱国只是流量入口，最终的出口永远都是秒杀价和限时抢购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。朋友们如果觉得影片不错，记得点赞订阅，有什么想分享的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也可以加入九酱的会员频道支持我哦。咱们下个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带动台湾一家人去感受我们贵州的菜市场，看农村的地地道道的人间烟火。贵州的娘家们，大家好，我又来到贵州了。老婆带我们去逛菜市场。今天带我们台湾来的老公带着3个吉祥3宝，把我们贵州的菜市场你看这个人间烟火，哇，是不是巴适的很呢？大姐，这洋火好多钱一包？7块。7块，哪一包？可以吗？你准备给我了吗？好来扫码。老公教你怎么扫码钱，就是扫这个2维码。在我们这边菜市场都是用扫码的，不用付现金了哈。立马我就不告诉你了，我是管账的。立马就不告诉你了。洋活是什么？就好比生姜一样，可以生吃。生姜。对，看我们这一家子在热热闹闹的摊位前说说笑笑，我们一边聊一边走。哇，小公主发现好多鸡，好多鸭，然后就停在鸡的笼子前面，看我们这一家子在热热闹闹的摊位前说说笑笑，挑肉的时候还跟摊嘴，唠叨2句家常，鸭肉、猪肉一样样往袋子里装，孩子们盯着新鲜的包菜眼睛发亮，那可是他们最爱吃的。这接地气的模样，像极了咱们街坊邻居感激的样子，亲切温暖。我们大包小包领着的是烟火钱，
一路洒下的是孩子们的笑声，老公跟着我扎进菜市场，讨价还价的样子既地切又可爱，原来幸福就是这么实在。你愿意陪我体验我的日常，我珍惜每一刻有你的当下。一家五口挤挤挨挨走进家门口，空气里瞬间飘扬起喜菜声、说笑声，短暂的相聚像颗糖，含在嘴里是一个烟。